如果让你在无限寿元、无限转世、无限夺舍之间选一个并穿越到修仙界，你会怎么选？一番思考后，我选了无限夺舍。穿越后，我并没有急着自杀夺舍，而是想凭借前世学识发展科技，壮大家族。怎料却遭到了当权者二皇子的觊觎，不仅以谋反的罪名吞我产业、诛我9族，还利用我的未婚妻逼迫我现身受死。行刑台下的我叹了口气，走出人群。我用10年的时间让沈家富可敌国，当权者却只需一个莫须有的罪名，就让我家破人亡。醉仙居2楼，一身锦衣的青年坐在窗前，嘴角上扬，还真是一个痴情种啊！去把他们带过来。完成县令魏庸应了一声，连忙快步走了出去。没过多久，我与未婚妻刘婉晴就被押着走了进来。我一看到锦衣青年就猜出了他的身份，你就是二皇子萧衍，大胆！魏庸立马呵斥道：“殿下名讳也是你能叫的，无妨。”二皇子萧衍挥挥手，毫不在意地说道：“你就是沈静，玻璃配方呢？”我没有犹豫，直接从怀里掏出一本书丢在地上。你的目的已经达到了，是不是可以放了婉晴了？萧衍接过魏庸递来的书看了几眼，然后朝刘婉晴招了招手。在我诧异的眼神中，刘婉晴缓步来到萧衍身边，直接坐在他的怀里。沈静，对不起，我只是想要更好的生活。我顿时明白了，原来这就是一个局，一个针对自己的局，就是不知道这刘婉晴是什么时候与二皇子勾搭上。我嘲弄的笑了一声，二皇子，我是真没有想到你竟然喜欢我吃过的剩饭，我这未婚妻丰润的很啊。萧衍闻言脸色一变，有些不善的看向刘婉晴。刘婉晴连忙解释，不是这样的，我还是完璧之身，他这是挑拨离间。随后他看向我，咬牙切齿的说道：“沈静，你都是要死的人了，就不能盼我点好？”二皇子挥了挥手，杀了吧！还不等我反应过来，只觉胸口一凉，一段带血的剑尖从自己胸口透出。我抬头看着众人，嘴角滴血，状若疯狂，我会回来的，你们给我等着！二皇子感觉被凶猛巨兽盯上了一样，心中发寒，杀了他！我脖子再次一凉，然后意识就陷入了黑暗。醉仙居1楼，一名伙计突然身体一震，眼中突然有血丝浮现。我左右看了看，然后忍不住的低声笑道：“嚯，我回来了！我的金手指就是死后可以随机夺舍重生，范围是方圆10里内。本打算等老了再考虑夺舍的事情，只是人算不如天算，沈家被二皇子觊觎，家破人亡。既然这样，大家就都别玩了。”我目光扫视了一下，然后去厨房拿了2根筷子别在后腰，随后端着一壶酒就朝2楼走去。2楼包间内，刘婉晴柔弱无骨的倒在萧衍的怀里。殿下，人家可是帮你拿到了玻璃的配方，你答应人家的事情。萧衍的眼底闪过一丝不屑，但是脸上却露出温和的笑容。婉晴，你放心，等我回去之后，就禀告父皇娶你过门。门外，我端着酒对门的护卫说道：“这酒名为赤龙，是蛮城特产，掌柜的让我给贵客送来品鉴1、2，你等下。”护卫扭头进入包厢，向二皇子汇报去了。片刻之后，那护卫走出来，开始对我搜身。你拿筷子干什么？我脸上露出惊讶，连忙说道：“抱歉，中午吃过饭，忘记把筷子收起来了。”那护卫也是一脸无语，不过一副筷子而已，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进去吧。有点眼色，我点了点头，然后端着木盘走了进去，一步一步的朝二皇子接近。突然，一只手拦住了我，给我吧！我一眼就认出此人是二皇子的贴身太监李德全。这太监接过我手中的木盘，倒了一杯酒水，不过那太监并没有递给二皇子，而是递给了旁边一名小太监。我眼中闪过一丝诧异，但是略微思索就明白了，这应该就是大人物身边专门用来试毒的人。眼眸转动，我低头朝二皇子下拜道：“贵客，除了这酒，掌柜的还有话让小人带给贵客。”二皇子抬眼看了一眼，不悦的说道：“掌柜的让你带话，他什么档次也配和我说话？”我的身体又低了3分，是有关沈家的。殿下可知他是如何弄出玻璃与赤龙的？二皇子听到这顿时来了兴趣。你家掌柜的知道？我左右看了一眼，然后才说道：“此事只能告诉贵客。”二皇子朝你招招手，行，你过来。我眼底闪过一丝喜色，起身慢慢来到二皇子身边，压低声音说道：“10年前，沈家只是蛮城一个普通家庭，靠经营一家豆腐房为生。”见自己的话引起了二皇子的注意，我右手迅速取出筷子，直接朝二皇子的喉咙处扎下。殿下小心！房间内其他人看到我的动作，立马惊呼：“要是二皇子出了事，他们这些人一个都活不了！”二皇子瞳孔一缩，他伸手直接拍在我的胸口，砰！我被拍飞数米，撞在一根柱子上，才跌落在地，一口鲜血喷出。这二皇子竟然还会功夫！二皇子脸色阴沉，他缓缓起身看着我：“谁派你来的？”我抬起头，脸上露出疯狂的神色：“我说过我会回来的。”二皇子感觉这话怎么有些耳熟，似乎在哪里听过。下一刻，他就听到刘婉晴有些惊恐的声音：“他是沈静，快杀了他！”沈静！二皇子眉头一拧，他也想起了之前沈静死前说的那句话，可是这怎么可能？人死如灯灭，除非有仙人出手。仙人！二皇子脸色一变，身为皇子，他自然是比别人知道的要多一点。这沈家原本只是一个普通家庭，这突然发家，难道说这后面是仙人在支持？他们的目的是什么？推翻大炎王朝吗？仙人不是不可以随意干涉凡间吗？还是说他们的目的是大炎王朝背后的？想到这里，二皇子看向我问道：“你真的是沈静？”我没有回答，而是一边吐血一边说道：“你们等着，我还会回来的。”头一歪没了气息，二皇子扭头看向刘婉晴：“你知道沈家背后是什么人吗？”刘婉晴一愣：“我不知道。”5里外的怡红院里，我睁开眼睛，准备看看自己又夺舍了谁，现在是在哪？可是突然你发现有些不对劲，自己竟然变成了女人。尼玛，我不干净了！出了怡红院，我辨别了一下方向，然后就朝醉仙居的方向赶去。可当我赶到之后，二皇子已经带着人撤离了，而醉仙居里面残留着大片血迹。崔掌柜也是惨，醉仙居门口围着一群人，不少人都在小声的交谈。听说醉仙居里面的王狗子想要刺杀二皇子，可怜崔老三一家老小啊！对于崔老三的生死，我一点愧疚感都没有。醉仙居的后台是县令魏庸，沈家作为蛮城首富，魏庸每年收着沈家大笔的银钱，但是二皇子一来，魏庸立马就把沈家给灭了，所以二皇子是我的敌人。这魏庸同样也是，不单单是他们，凡是参与了这件事的人都
都要死。二皇子住的地方是魏雍的一个别院，那里肯定是戒备森严，现在不一定能混进去。既然如此，那不如就先收点利息。我扭头看向了一个方向，那是柳家的方向。柳家本来是蛮城的第一家族，背叛你的未婚妻就是柳家嫡女。柳家在这件事上是主动还是被动不重要，重要的是他们柳家现在和二皇子尿到一个壶里面。既然如此，那就是敌人。寂静的夜色中，骑在马背上的柳家少主柳下眉头微蹙，他指着不远处倒在地上的人影喝道：“我柳家是何等档次，这人也配躺在柳家门口？打死丢到乱葬岗去！”出门迎接的柳府仆人心中一惊，立马上前一脚踢在那个影身上。那人影翻了个身，露出一张姣好的面容。这人正是我夺舍的燕娘。柳下眼中光芒一闪，突然说道：“等等，算了，少爷，我今天日行一善，这人送到我院子里。”对于柳下的话，那些仆人没有感觉到丝毫的意外，他们立马点头应是。只是没有人注意到躺在地上的燕娘嘴角微微抽动了几下。半个时辰后，燕娘缓缓睁开了眼睛。这是哪里？柳下见燕娘醒了，脸上立马露出和煦的笑容。这里是柳府，你昏倒在我家门口，我救了你。燕娘立马挣扎起来，声音娇柔：“恩公的救命之恩，小女子来世一定做牛做马，报答您的恩德。”柳下脸色一僵，这不对吧？你不是应该说小女子无以为报，只好以身相许吗？你是嫌弃我丑吗？其实不用来世，你现在就能报答我。我自然是明白柳下的意思，但还是佯装不懂。小女子是来蛮城寻夫的，但是刚入蛮城，钱财就被偷了。柳下一听你是来寻夫的，眼睛顿时亮了。你结过婚了？那太好了，少爷我啊最喜欢人妻孟德，是你吗？孟德。虽然我也很好奇作为女人的感受，但想到对象是这个柳下，我只感觉一阵恶心。如果没有意外，燕娘今天是难逃一劫，但是意外还是来了。作为男人，我自然是知道男人的弱点在什么地方。剧烈的疼痛超过了柳下的承受极限，他直接昏了过去。燕娘把柳下推到一旁，然后从头上拔下自己的簪子。本来昏迷的柳下发出一声惨叫后，再次被痛昏，酝酿了一下情绪，燕娘就踉跄地跑出房门。不好了，少爷受伤了，快来人啊！夜半时分，本来宁静的柳府瞬间乱了起来。一刻钟后，柳家家主柳松带着柳家主母张夫人一路小跑着过来。我的儿啊！张夫人顿时泪眼婆娑，直接扑倒在床边上。柳家家主柳松看到这一幕，一双眼睛闪着寒光，直接看向了燕娘。怎么回事？柳松的声音充满杀意。燕娘似乎是被吓到了，她哆哆嗦嗦地说：“我也不知道，少爷似乎太激动了，似乎是断了。”燕娘很是害怕，她脚一软，身体直接朝柳松的方向倒下。柳松下意识地扶住燕娘，可就在这个时候，一道寒光直接朝柳松的胸口刺下，叮一声金铁交鸣的声音。燕娘的眼中闪过一丝意外，竟然是软甲，正经人家谁半夜爬起来还穿软甲？柳松这个时候终于反应过来，他一脚把燕娘踹飞几步远。你是谁？谁派你来的？我擦掉嘴角的血，呵呵，冷笑着看着柳松，我是谁？我是来取你狗命的人。我直接朝护卫的刀上撞去，扑哧，刀刺穿心脏，燕娘直接倒地毙命。这一幕震惊了柳松在内的所有人。刚说了是取自己狗命的人，这扭头就自杀了。其实我也有自己的想法。燕娘面对如狼似虎的护卫，根本就没有反抗的实力，说不定还有被那啥的风险，所以我才选择了自杀，然后再次附身夺舍。我的意识陷入黑暗后，立马又清醒了过来。当你看清楚眼前的情况的时候，顿时乐了，这真是巧合他妈给巧合开门，巧合到家了。这次附身的对象正是柳家家主柳松。柳松的眼中闪过一道寒光，他大声吼道：“逆子，柳下你竟然勾结外人，刺杀为父，把柳下诛杀，以正我柳家家风！”老爷，你疯了！柳家主母张夫人猛地回头，一脸不敢置信地看向柳松：“这可是你的亲儿子！”我没有回答，而是从护卫手中拿过刀，直接捅入了张夫人的腹部。我杀的就是亲生儿子，他等下就会去陪你。张夫人一脸不可置信地倒在地上，眼前的柳松他很陌生，放过我们的孩子。我冷冷地看了主母一眼，随即扭头看向那些护卫：“怎么，老夫说话没有用了是吧？谁杀了柳下，赏银100两，重赏之下必有勇夫。”一名护卫一个箭步上前，手中的大刀直接朝柳下的脖梗处砍下。就这样，柳下结束了自己的一生。我点了点头，不错，从现在起，你就是柳府的护卫统领，去把柳府所有人都叫起来，再把府库的现银都搬出来。老爷，我有话要说。半个时辰后，柳府的所有人都集中在一起，有柳松的小妾，有柳松的其他子女，有仆从，也有护卫。除了这些，还有旁边堆积如山的黄金白银。所有人看向那座前山，都是一样的火热。不过所有人都不明白，这家主大晚上不睡觉，召集他们做什么？就在众人遐想连篇的时候，我的脸上露出狰狞的笑容，指着那些妾室与仆人说道：“杀了这些人，每条命100两白银。”这话一出，人群顿时炸开花了，有大人的惊恐声，也有小孩子的哭闹声，整个柳府顿时乱成一团。牛二最先反应过来，他手中的大刀直接挥舞，一颗头颅瞬间飞起。好，牛二，这是你的赏钱。我直接再次扔过去了2个银元宝，这一下可刺激到了其他护卫，他们也立马挥舞大刀冲入了人群。至于家主是不是疯了，和他们有什么关系？有钱拿就行。凌晨2点半，二皇子从床榻上爬起来，然后拿起那本放在旁边的书册，这书册就是今天白天从沈静那里获得的玻璃秘法。萧衍是大燕王朝二皇子，当沈家的玻璃与赤龙之名，响彻整个大燕王朝的时候，萧衍就开始谋划沈家的产业了。不然沈家为何这么轻易的覆灭？唯一麻烦的就是那玻璃的配方。他之前搞到的消息是，那美轮美奂的玻璃是用一种沙子烧制的，但是这怎么可能？这一定是沈家故意放出来的假消息。不过那又如何？现在他萧衍还不是得到了配方？白天的时候，萧衍只是粗略的翻了一下，而现在有时间，正好可以研究研究这秘方。有了玻璃，他萧衍就能掌控更多的钱财，对于他争储也有很大的帮助。但是当萧衍翻开那书册的时候，他脸色一变，这怎么可能？那书册里面空空如也，竟然一个字也没有。李德全，今天可有人碰过这本秘法？听到萧衍的声音，那个中年太监立马推门走了进来。回殿下，没有。
有，你自己看。萧衍直接把书册扔到了李德全面前，李德全捡起来一看，脸色也是巨变，迟疑了片刻才说道：殿下，老奴听说有一种仙家秘法，可以让字隐形。萧衍看着李德全，你的意思是？李德全点了点头，殿下，今天那沈静的手段很像传说中的夺舍，而夺舍也是仙家手段。李德全顿了一下，这才继续说，老奴怀疑这沈静背后有仙人，目的就是为了颠覆我大燕王朝的统治。萧衍听到这里，脸色阴晴不定。大燕王朝背后是烈火宗，而现在沈静的背后竟然疑似有仙人，这仙人一定不是烈火宗的仙人，那就是敌人。大燕王朝危矣！李德全，我们必须立马返回京都。殿下，就在这个时候，一个护卫快步跑了过来，跪在门口。柳家家主柳松来访。柳松虽然刚睡了对方的女儿，但是萧衍现在哪有心情见柳松？李德全，你去把他打发了。李德全应了一声，然后就退下，快步朝门口的方向走去。柳家主深夜造访，所谓何事啊？我见到李德全走来，立马躬身行了一礼，随后朝后面一招手，那些护卫立马架着一名浑身是血的人走了过来。这人名为张阿三，是我刘府的护卫，但是2个时辰前，他突然大开杀戒，我们把他擒拿之后，他说他是沈静，我感觉是有蹊跷，所以特来禀报殿下。片刻之后，萧衍顿时眼睛一亮，看向柳松后面被人架着的张阿三说道：他说他是沈静。柳松连忙点头，回殿下，他亲口承认。好，很好。萧衍脸色红润，如果这人真的是沈静，那就说明这沈静的夺舍一定有限制，不然他为何不夺舍自己身边的人？还有一点，那就是按照萧衍的猜测，沈静前一个夺舍的人死了，才能夺舍下一个。如果前一个不死呢？这次抓到活的，那就好办了，不但能防止沈静死后再次夺舍，还能撬开他的嘴，知道他背后究竟是谁。萧衍缓步上前，他盯着被护卫弄醒的张阿三问道：你是沈静？张阿三听到这话，那是一脸的懵，我不是张阿三吗？怎么变成了沈静？是我醒来的方式不对吗？见到张阿三还没有反应过来，柳松朝萧衍的方向靠近，一边大声喝道：殿下仁慈，你乖乖承认，殿下会饶你一。最后一个死字话音刚落，我就从怀里掏出一把匕首，直接朝萧衍刺下。殿下小心，因为白天萧衍已经被刺杀过一次，所以李德全一直很谨慎。他一个闪身来到你面前，一拳捶在我的胸口，我胸口一痛，整个人就倒着飞了出去。二皇子萧衍脸色阴翳，此时他已经明白了事情的真相，什么张阿三是沈静，这柳松才是沈静，拿下他，要活的。李德全立马飞奔上前，直接卸掉我的四肢关节，让你连自杀的能力都没有。萧衍走到我面前，蹲下身子，缓缓开口：沈静，你背后之人是谁？目的是什么？我脸上露出疯狂的神色，哈哈，萧衍，你以为我会告诉你吗？我是不会放过你的，你早晚会死在我手里。话还没有说完，我一口黑血直接朝萧衍的脸上喷去。萧衍瞳孔一缩，看着自己胸口的黑血，天子一怒，服饰百万；匹夫一怒，血溅五步。他萧衍可是大燕王朝的皇子，他要是怒了，满城必将血流成河。李德全检查了一下尸体的情况，然后对萧衍摇了摇头：殿下，是断肠丧命死，已经没救了。萧衍背负双手，他突然开口：柳家刺杀当朝皇子诛九族。刘婉晴听到这话，立马上前抱住萧衍的腿，悲呼出声：殿下，我柳家对殿下忠心耿耿啊！是沈静，都是他，柳家是无辜的。萧衍直接一脚把刘婉晴踹倒在地，闭嘴！看在你会伺候人的份上，我饶你一命，再敢求情，我连你一起杀。刘婉晴跌倒在地，脸上露出狰狞：沈静，都是你，我要你死！萧衍没有理会刘婉晴，他当然知道刺杀他不是柳松的本意，可那又如何？事实就是柳松带人来刺杀他了，要是就这样轻轻放过他，皇子的脸面放哪里？再说柳家这些年跟在沈家背后也赚了不少钱，正好可以趁此机会把这些财富收入囊中，一石二鸟。至于沈静，想到沈静竟然三番两次的刺杀他，萧衍心中就有火气，他突然说道：沈家九族已亡，你把他第10族全部抓起来，明天逼他现身。从沈静因为刘婉晴出现就能看出来，沈静是一个重感情的人，既然重感情，那就有弱点，有弱点就好利用。等下沈静再出现，就斩断他4肢，让他求生不能，求死不得。李德全思考了半天，突然弱弱的问道：殿下，这第10族，大燕王朝只有9族的说法，即父族4，母族3，妻族，第10族就是沈静他的邻居、老师、同窗。萧衍的声音中充满了杀意，凡是与沈静相熟之人全部抓了，我就不信沈静他不就范。中毒的死法也不好受啊。黑暗之中，我缓缓睁开眼睛，第一时间摸向自己下方，还好兄弟还在。夫君，你怎么不睡觉？黑暗中突然有个轻柔的声音传来，吓了我一跳。没什么，我很快就反应了过来，这次不知道是附身到了谁的身上。嘿，不过喊我夫君。我脸色一板，沉声道：大胆妖孽，今天我要你助我修行。次日清晨，我从睡梦中醒来，微微侧头就看到了床榻边上一个姿色上乘的女子，仔细打量了一下，这才认出这人竟然是魏庸的儿媳妇沈玉罗。不穿衣服，差点没有认出来。魏家是一定要灭的，但是灭之前就在这魏庸的儿媳妇身上收点利息吧。沈玉罗拒绝道：不行，少爷今天就要回来了。你突然意识到不对劲，少爷，那自己是谁？难道不是魏小宝？那昨天晚上，沈玉罗从床上爬起来，柔声道：夫君，我已经听你的，嫁给了魏小宝，但是魏小宝还是有些防备，宝库的位置还没有搞清楚，后面我们要怎么办？我眉头一皱，这是什么意思？他们是有什么阴谋？我想要问，但是又担心露馅，于是模糊的说道：此事我还要想一想。沈玉罗点了点头，也是，我先伺候夫君更衣，你要赶快离开。随后沈玉罗拉开衣柜后的一个暗门，夫君，你快走，这几天魏小宝会在家，你就先不要过来了。我没有说什么，直接从暗门离开。现在我已经知道了自己的身份，名义上是魏小宝的老丈人，也是魏庸的师爷沈敬之。完城菜市口，无数人身穿囚服跪倒在地，这些人都是沈家的第
十足。萧衍的目的就是用这些人逼你现身。殿下，那沈静并未出现。李德全来到萧衍5步外，停下了脚步。这是萧衍的新命令，任何人不得靠近他5步之内，否则就是死。萧衍沉稳的脸上闪过一丝愁容，这沈静真是好狠的心啊！看到这么多人为他而死，竟然无动于衷。既然如此，那就更留他不得。走回京，萧衍站起身来，语气冰冷，相信烈火宗会对这个事情感兴趣的。随后萧衍又补充道：“还有，传我命令，自今日起，蛮城任何人不得外出，只要不让蛮城人离开，那么无论沈静夺舍谁，他都出不去。然后等烈火宗的仙师过来，沈静就在劫难逃了。”此时的魏府正在举办一场宴会，沈静之作为魏雍的师爷，同时也是宴会的发起者，自然也是在场的。老爷，诸位同僚，这酒可是我的珍藏，大家今天一定要好好尝尝。沈静之说着，提着酒坛给众人一一满上。看着众人将酒一饮而尽，沈静之突然压低声音面向魏雍说道：“老爷，我听说昨天柳松刺杀二皇子，也是那沈静干的。”酒桌上顿时安静了下来。魏雍夹了一筷子菜，抿了抿酒，然后才点头道：“不错。”沈静之脸色难看：“老爷，沈家被灭，咱们可都是出了力的。现在二皇子走了，沈静会不会盯上我们？”魏雍闻言，脸上也是有些难看，这也是他担心的事情。今天宴会其实也是想看看有没有法子把那沈静找出来，可还不待魏雍说话，他脸色就突然一变，下意识地捂住了肚子。沈静之见状，眼中金光一闪，立马跌倒在地，捂着肚子哀嚎：“不好，菜里有毒，是沈静，一定是他来了。”众人闻言也是脸色狂变，但是下一刻，众人齐齐捂着肚子跌坐在地上。旁边魏小宝有些急切的声音传来：“是泻药，1日拉空肠。”沈静之连忙说道：“老爷，这药并不致命，我们必须躲起来，现在谁都不能醒。”魏雍脸色铁青，传我命令，让石药来包围魏府，不许任何人出入，但是不许杀人，全部绑起来。魏雍现在恨不得把沈静千刀万剐，但是不能，一旦沈静死了，谁知道会附在谁身上？众人强忍着不适，互相搀扶下，终于来到了魏雍的书房。不是他们不想上厕所，而是现在不知道沈静在哪里，是谁担心去了厕所就再也回不来了。到了书房之后，众人立马分开，每人占据一个角落，就开始五谷轮回。魏雍脸色抽搐，也立马蹲在书桌旁边。作为众人的老大，即使是拉屎，他也必须占据 C 位。时机差不多了，我一手提着裤子，缓步来到了县尉史太贵身边。史太贵看到我过来，他往旁边挪了挪：“师爷，你怎么过来了？我来索命。”我从怀里掏出匕首，直接刺入史太贵的脖子上。沈静之，你在做什么？魏雍注意到这一幕，顿时惊呼出声。我冷笑一声，并没有回答。匕首又划过一个人的脖颈，他是沈静。众人终于反应了过来，个个惊呼逃窜，但是他们裤子都没有提，身体也快拉虚脱了，怎么能有你跑得快？不到片刻，书房里面就剩下了魏雍与魏小宝还活着。魏小宝猛地上前抱住我的腿，让魏雍逃走。魏雍略微犹豫，心中就有了决定，儿子没有了可以再生，自己死了就真的什么都没有了。他来到书架前，转动了一个花瓶，那花瓶是某个机关的入口。那书架缓缓移动，露出了里面一个黝黑的洞口。嘿嘿，果然有秘密。我之所以没有先杀魏雍，就是想到了早上那沈玉罗的话。你踢开魏小宝，拿着匕首就进入了那通道之中。魏雍坐在地上，脸上露出惊慌：“你不要过来啊！我不想再给魏雍反抗的机会。”快步冲了过去。魏雍眼睛一亮，他连忙朝一个貔貅的摆件上按下，咻，数道弩箭直接朝我的方向射来。扑哧，一根弩箭狠狠地射在我的大腿上，鲜血横流，一块巨大的石头从上方砸下。尼玛，果然是生死之间有大恐怖。这一刻我直接忘记了疼痛，一个恶虎扑食躲开了那大石头，石头落下，进出的洞口直接被封死。我从地上爬起来，咬着牙朝魏雍慢慢逼近，面目狰狞：“魏雍，你死定了！耶稣来了都保不了你！”魏雍不断的往后挪，一脸惊恐：“你不要过来！救命啊！你喊吧，你喊破喉咙都不会有人来救你。”半个时辰后，密室里面恢复了平静。我把满是血的匕首丢在一旁，这密室现在被石头封死了。扭头朝周围看了看，这密室有100多平，到处都是金银珠宝。这魏雍也够贪的，这有多少个小目标啊！我注意到墙壁上镶嵌着一个箱子，这箱子有一个锁孔，这里面是什么？我拖着带血的腿挪到魏雍身边，在一堆碎肉里面找到一把黄金钥匙，随后再次来到保险箱里打开了箱子。箱子里面放着一本书，燃血功是功法。我连忙拿着功法坐在地上看了起来。这燃血功就是一种通过燃烧自己血液，从而获得强大的能量的功法。比如说有一次性燃烧自己1成的血液，就能让自己的实力翻个3倍，持续时间不到半刻钟。不过等结束之后，身体就会陷入虚弱。如果一次燃烧自己1半的血液，那自己实力就会翻个10倍，有9成的概率死亡。也就是说，一次性燃烧的血液越多，那么换来的实力就越强，结束之后的危险也就越大。想要不危及生命，燃血功最多一次燃烧1成半，实力是平时的4倍。但这是对于别人，可以说这燃血功是最适合我的功法，全力爆发，以命杀敌，死了换个马甲继续杀敌。想到这里，我高兴的直接笑歪了嘴，开始修炼燃血功。密室外面，当时要来把魏府所有人都控制起来之后，这才来到书房想向魏雍禀报，但是推开门，他却看到了人间炼狱。大人，有密室。2名士兵注意到了旁边的密室通道，大声喊道：“密室里面被石头堵住了！”石耀来注意到地上有血脚印，而前进的方向正是密室。把工程锤拿来，轰碎石头，凶手一定在里面。石耀来眼底的悲伤缓缓散去，取而代之的是野心的光芒。死得好啊，他们都死了，那蛮城就是自己最大。密室里面，我突然听到入口处传来砰砰的声音，挣扎着爬起来，来到一个火把处，直接把燃血功对了过去。这燃血功修炼并不复杂，只是我可没有打算活着出去。这燃血功自然也是不能便宜别人，所以烧了是最好的选择。片刻之后，随着一道巨大的撞击声，那挡住进出的石头直接被撞碎，然后史耀来就带着几名士兵走了进来。史耀来在看到魏雍躺在血泊中，沈静之身下也全是血的时候，心中悄然松了一口气。
气，这才是最好的结局。大人！就在这个时候，一名士兵快步来到史耀来面前，低声说道：“沈师爷还有脉搏，应该是昏迷过去了。既然昏迷过去了，那就不要醒了。”史耀来到你面前，手中的长剑直接朝我的胸口上刺下。可就在这个时候，我却突然睁开了眼睛，燃血功。下一刻，红色血气瞬间传遍全身。史耀来看到这一幕，顿时吓得一个踉跄，连忙后退2步。咻！一道亮光闪过，一把匕首直接刺入了史耀来的胸口。我站起身，捡起史耀来丢在地上的长剑，嘴角上扬，露出一个邪魅的笑容，随后就化作一道血光，从几名士兵身边穿过，然后冲出了密室。那几名士兵眼中露出惊恐，脖颈处有一道血线缓缓显现，下一刻脑袋就从脖颈处掉了出来，因为燃烧了全部的血液，实力提升了近20倍。那些普通士兵一个接着一个倒下。就在这个时候，我身上血气消散，眼睛一黑，直接跌倒在地。此时的我，或者说是沈静之，身体宛如干尸。沈静之是死了，但是事情并没有结束。魏家、史家等蛮城的所有官吏以及豪强世家都迎来了恶魔的屠杀。这一日是蛮城世家的灾难日，也是蛮城普通百姓的欢庆日。这一日之后，蛮城居民十不存三，有钱的豪强担心成为那个魔鬼的目标，举家搬迁；普通百姓捡获了大批财富后，也怕被秋后算账，也离开了蛮城。蛮城就此没落。蛮城东30里是一个名为柳城的城池内，我骑马来到了柳城。蛮城的敌人都已经死了，但是那二皇子萧衍还活着，这让我的心里不痛快。入了城之后，我随便找到了一家酒楼，点了几个菜，准备填饱肚子。就在这个时候，隔壁酒桌上突然传来一个声音：“哥几个，听说了吗？蛮城发生大事了！听说蛮城出现了一头上古凶兽，名为梦魇，那是见人就杀啊！蛮城都快被他给杀光了。听说那梦魇是沈家公子沈静召唤出来的。”我嘴角微微上扬。吃过饭之后，正要牵马离开的时候，一个汉子突然拦在了面前：“小子，这马是你的？昨天我饿狼帮丢了一匹马，我怀疑你这是偷的，跟我走一趟吧。”闻言我突然笑了，这打劫都打劫到我身上了，这饿狼帮听名字就不是什么好东西，就当日行一善了。没多久，两人一马就来到了饿狼帮。老大，昨天您丢的那匹马我找到了。那汉子一愣，随即就明白了怎么回事，龇牙咧嘴的说道：“好小子，除了马，老子还丢了100两银子，你是把银子拿出来，还是我打断你一条腿？”我眼睛微眯，身上顿时有血气涌现。很快，饿狼帮的聚集地就传来一阵阵惨嚎，血腥味也开始弥漫。半刻钟后，柳城青阳大街路边，一个乞丐突然翻身坐了起来，迷茫的眼中闪过一丝清明。我沈静又回来了，低头打量了一下自己的衣着，明白了自己的身份，自己成了一名乞丐。叔叔，给你馒头。一个大约4、5岁的小姑娘出现在面前，手里举着一个馒头。从小女孩手里接过馒头，我脸上露出笑容：“谢谢你。”小女孩笑着，一蹦一跳的回到父母面前，然后一起离开了。吃完馒头之后，我起身打算离开柳城，继续北上去找二皇子。就在这时，远处突然传来悲戚的声音：“夫君救我！”扭头看去，只见一名青年腋下夹着一名女子骑在马上，后面有一位粗布青年在追赶。啪！那青年一鞭子直接抽在粗布青年的身上，嚣张道：“小子，本少爷看上你娘子，那是你8辈子修来的福分。”娘子！那粗布青年脸上带着一道血痕，跌坐在地上，旁边还有一个小女孩拉着粗布青年的袖子，哭着要妈妈。仔细一看，这才认出那小女孩就是刚才给我馒头的那个孩子。果然，这世道好人不长命啊！我来到粗布青年面前蹲下：“那人是谁？我去把你娘子救出来。”粗布青年抱着小女孩，双眼呆滞：“就不回来的，我苦命的娘子！废物！”我顿时低吼道：“都是一个鼻子2只眼睛，刀子捅进去都是要出血的，你还是不是个男人？”那粗布青年回过神来，眼睛已经变得赤红，是县尉孟家3公子孟完，他家在青阳大街尽头。得到了想要的消息，我扭头就朝孟家的方向走去。1刻钟后，我们来到了孟府门口。吱呀！就在这个时候，孟府的大门突然打开，几名仆人抬着一个人走了出来。为首一人看到粗布青年，立马说道：“宋老师，你来的正好，我正要去找你呢。你家娘子走路摔了一跤，昏迷了过去，你带回家吧。”管家说完，一挥手，那几名仆人立马把人丢在了宋老师面前。你低头一看，只见宋老师的妻子满脸是血，显然是已经死了。娘子啊！宋老师直接软倒在地，抱着妻子痛哭流涕。那小姑娘也是满脸的泪水。我心中怒火中烧，叫住那管家，声音冷冽：“你刚才说什么？他这是睡着了吗？”那管家脸上露出不耐：“这是孟府，我说他睡着了，那他就睡着了，赶紧滚，不然腿都给你们打断。什么档次，也配对我犬吠？”我眼睛一眯：“很好，你已有取死之道。”沈静身上顿时燃烧起红色的火焰。那管家皮燕子一紧，下意识的就要惊呼出声，但话还没有说出来，喉咙已经被我给扼住了。我档次不够，阎王爷档次够吧？我手腕用力，直接捏碎了管家的脖子。梦魇，你是梦魇！蛮城出了一个梦魇的事情，早就传到了柳城。而梦魇最大的特征就是浑身被血色笼罩，宛如带着地狱之火的魔鬼。那些仆人惊骇欲绝，一个个连滚带爬的朝孟府跑去。梦魇来了！我扭头看向惊愕的宋老师，露出一个魔鬼的笑容。宋老师带着孩子赶紧离开，好好活着。扭回头看了看天，神色不悲不喜。这个污浊的世界是要净化一下了，就让我来当这一把火吧。说到这里，我看向了小女孩，就算是为了那个笑容，我不再理会宋老师，扭头进入了孟府。刚进入孟府大门，咻咻咻，就有数支利箭朝我射来。那箭足快如闪电，但是此时在我的眼里，宛如七旬老太太的速度一般。我脚步轻移，2支箭从我的耳边飞过，再抬起手，直接捏住一支射向我脑门的箭。这怎么可能？那些护卫见到这一幕，顿时惊呆了。护卫呆住了，但是我可没有呆住，手腕微动，手中箭雨立马化作一道流光射向一人。那护卫应声而倒，随即我便化作一道火光，来到一名护卫面前，一拳挥出，那拳头直接打穿了护卫的胸口。妈呀，快跑啊！那些护卫终于明白了一件事情，那就是这梦魇不可匹敌，想要活命只有逃。可惜就他
他们那点速度，在我面前就是个笑话。一场屠杀开始了。燃血功要是别人使用，不想死的话，一次最多燃烧1成的血液，提升3倍的实力。而3倍的实力虽然远超普通人，但并非无敌。但是我每次使用燃血功，都是把血液全部燃烧掉，这提升的可是20倍的实力。即使我现在夺舍的这个乞丐本身实力不行，但是在20倍的加持下，与那些护卫绝对不是一个等级。非要用一个比喻来，那就是普通士兵与关羽的区别。现在孟府的情况就是这样，宛如一个彪形大汉闯入了幼儿园，那真是一拳一个小朋友。就在这个时候，数名穿着铠甲、拿着盾牌的护卫护着一名中年人走了过来。那中年人喊道：“我是孟怀瑾，柳城县尉，不如我们谈你 MB。”我再次扭断一个人的脖子，然后捡起一把刀，直接朝孟怀瑾杀去。孟怀瑾瞳孔一缩，立马喊道：“快保护我！”那些盾牌手立马护住孟怀瑾后退，其他士兵也朝我涌来，企图用命来阻挡我。我自然是不会客气，手起刀落，砍下一颗又一颗脑袋。孟怀瑾脸色难看，他已经传信给程卫军了，但县城卫军赶过来也需要一段时间。就是按照这恶魔的这种杀法，程卫军还没有来，他孟府就要死绝了。好汉有话好好说，你有什么要求可以提出来，你算个球！你让我谈我就谈，要谈可以，你先把孟完的脑袋砍了。我一边说，一边继续朝孟怀瑾杀去，所过之处血流成河。老三，孟怀瑾脸色一变，他确实没有想到，这竟然是孟完惹来的麻烦。孟完除了好色一些，也没有其他的毛病啊。再说，孟完是喜欢抢民女，但是他抢的都是那些贱民，从来没有惹过麻烦。好汉，这里面必然有误会。我这就把老三叫过来，问问是什么情况。我脚步一顿，感觉到自己的身体开始变得沉重。以我死了几十次的经验，他知道身上的血液已经消耗的差不多了，我就要孟完的命。你记住，孟完不死，你孟家死绝。说完，身上血色缓缓消散，露出里面干枯的身体。孟怀瑾艰难地吞咽了一口唾沫，他朝旁边的护卫挥挥手，去看看怎么回事。那护卫脸上神色犹豫，孟怀瑾脸色一黑，想想你的家人，你的妻女。那护卫脸色一变，连忙上前，在距离沈静几步外的地方站住，然后用剑轻轻地捅了一下，砰！乞丐的身体直接摔倒在地，没有丝毫反应。老爷应该是死了。孟怀瑾心中一松，直接跌坐在地上，去查一下具体什么情况。还有，把老三给我叫过来。没过多久，孟怀瑾就明白了是怎么回事。孟勇立即把城卫军全部调集过来守护孟府。孟忠，你去把宋老师妇女抓过来。孟欢，你带着少爷和小姐躲进密室，没有我的命令不要出来。孟怀瑾又对孟完说道：“三儿，委屈你一下，来人，把他先绑起来。”父亲，你这是要干啥？孟怀瑾摸着孟完的脑袋。三儿，你是孟家的一份子，平时享受了孟家的荣华富贵，但是必要的时候也要为孟家做出牺牲。要是以你一人之命能护我孟家周全，你定然不会推辞的吧？不，我不愿意。孟完想这么说，但是看着父亲那阴寒的目光，他却不敢说。对于自己这个父亲，他是了解的。当年孟怀瑾与孟完爷爷的小妾苟合，被人发现了，但是3天后，孟完的爷爷就突然恶疾去世了。这件事孟完要问怎么知道的，因为他的母亲就是当年那个小妾。孟怀瑾连弑父的事情都干得出来，杀一个儿子更是不在话下。但是孟完却不想死，真的不想死。柳城一家客栈里，一名15、16岁的少女缓缓睁开眼睛，在床榻之上，沈静回想了片刻，这才回过神来。每次死亡重生后，我的脑子都会空白几秒钟，不知道是不是在加载自己的记忆。有的时候，我甚至在想，这夺舍之后，自己还是自己吗？对于一个人的定义，究竟是 DNA 还是记忆？回过神后，起身观察四周，这应该是一家客栈，那自己是谁？我低头，突然看不到脚，难道顺着肚子往下，尼玛又变成了女人？这金手指好是好，就是夺舍的随机性一言难尽。忽然我听到外面似乎有交谈的声音，但有点模糊，于是又发动了燃血功。这次我并没有燃烧全部血液，而是使用了1成，不过3倍实力的提升，让我的听力灵敏了许多，清晰的听到了对方的交谈。大哥你放心，50两银子你买不了吃亏，这女娃子可是水灵的很，要不是卢少喜欢叔父，我可舍不得把她卖给你。随后是一个男人的声音，这女娃子什么来历？刘三娘你可不能坑我。女生再次说道，杨赖子你还信不过我吗？这行我可是做了好些年了。女娃子是瞒城逃难过来的，家人走散了，钱也丢了，你担心个什么？你要是不要，我再找别人，好货还怕卖不出去。一听女子这么说，那杨赖子立马急了，要我当然要，今天你送我家去。我眼眸转动，似乎是明白了自己遇见人贩子，要不要直接出去杀了他们？算了，就这样杀了他们，太便宜他们了。转瞬之间，我脑子里就有了一个想法。听到外面动静，我立马回到床上，取消燃血功，闭上了眼睛。吱呀，门被打开，一个40岁左右的女子走了过来，一笑脸上的白粉就咔咔往下掉。带着女人走近，我缓缓睁开眼睛，有些迷茫地问道：“我这是怎么了？”那刘三娘脸上立马流露出笑意：“小云，你醒了，可能是你太累了，刚才吃完午饭就睡着了。”我脸上露出感动：“多谢姐姐，要是没有姐姐，我可怎么活啊？”刘三娘脸上露出笑容：“小云，你这说的是哪里话？咱们都是女人，我不帮你谁帮你？姐姐你真好，我有个事想求姐姐。”刘三娘眉头一皱，这小姑娘是真多，不过为了晚上的交易，她还是耐着性子说：“有什么话你直说。我之前在城外一个破庙里遇见过几个小姐妹，她们都是与家人走散了，很可怜的，姐姐能帮她们吗？”刘三娘眼睛一亮，还有这种好事？小云，你知道姐姐在这柳城外号是什么？及时雨刘三娘。哇，我眼中放光，拍着手说道：“姐姐好棒啊！”刘三娘脸上露出一些骄傲，她年轻的时候可是做过肉身布施的活菩萨，也就是年纪大了，这才做起来其他买卖。我们现在就出发吧，每耽误1刻钟，你那些小姐妹就多1分危险。姐姐说的是，那我们出发吧。我从床榻上起来，眼睛一黑，感觉有些头晕目眩，然后又跌坐在床榻上。你没事吧？刘三娘赶忙问道。这可是行走的50两白银，可不能出问题啊！我摆摆手，没关系，姐姐别担心，我身体有些虚，我猜测是因为自己刚才燃烧了一部分血液，造成自己有些贫血。缓了片刻，
我重新站起来，和刘三娘一同出了客栈，然后我们坐上一辆马车，带着俩彪悍的护卫往城外赶去。柳城西5里有一座破庙，不知道是供奉的谁，已经破烂不堪，变成了乞丐流民的聚集地。当我们到达破庙的时候，破庙里面顿时露出几个黑漆漆的人头，一言不发地看着他们。刘三娘看到这一幕，眉头一皱，这个地方能有小姐妹，早就被吃干抹净了吧？刘三娘看向小云，想要她一个解释。小云什么话都没有说，而是从马车上直接跳了下来，看向破庙的方向。破庙里面的那些人看到小云，眼中顿时发出饿狼一样的目光，但是当他们注意到小云背后那2个带刀的护卫后，连忙把目光缩了回去。刘三娘心里面已经有些不高兴了，她呵斥道：“小云，你小姐妹呢？”就在这个时候，我的身上突然有红雾升腾，下一刻我就已经出现在那2名护卫身边。扑通一声，2名护卫根本就没有反抗的能力，倒地身亡。刘三娘终于发现不对劲，惊呼一声就要逃走，但是我怎么可能会放过她？呲啦，刘三娘的衣服直接被撕碎，露出里面肥硕的身躯。小云，我是刘三娘啊，饶命啊！我没有理会刘三娘的叫喊，直接把她嘴里的牙齿全部打落，然后丢进破庙里。话说，诸位不会嫌弃吧？刘三娘这才反应过来，她被骗了。小云就是故意把她骗过来，连忙喊道：“住手，都住手！我认识卢少爷，我是卢少的人，你们谁敢？”卢少，柳城县令卢家，你以为我盯上的人还有活路？我说完，扭头就坐上了马车，朝柳城的方向赶去。破庙里面的人见我离开，便纷纷看向了破庙中间那个白皙肥硕的身体，感谢大自然的馈赠。刘三娘脸上闪过惊惧，嘶吼道：“滚开！人都有一种劣根性，比如你越挣扎，我就越兴奋。还有人就喜欢看别人绝望的样子。”没多久，破庙里面就不断的响起嘶吼声。我万分为人着想，为了防止刘三娘伤人，还特意打碎了她的牙齿。这个世界像我这样的好人已经不多了。我上了马车之后，就停止了燃血功，虽然眼前阵阵发黑，但还能坚持。柳城的门口有城卫军巡视，入城都是要交入城税的，每人2文钱，虽然不多，但也杜绝了大部分乞丐与流民入城。也不知道是不是我的这个马车有标记，还是说城卫军只收平民的入城税，反正他们拦都没有拦，就让我直接进去了。一路前行，我直奔孟府门口。孟府门口被士兵里3层外3层的包围着，我离得老远就被人拦下了，前方不通。我看了一眼拦路的士兵，缓缓开口：“我是沈静，我管你什么进不进的。”那名士兵说着，突然感觉沈静这个名字很是耳熟。这士兵直接脸色一变，后退几步，惊恐地喊道：“你是梦魇！”听到这名士兵的惊呼声，其他人立马戒备地看向沈静，刀出鞘剑上弦，大战一触即发。传闻中那梦魇宛如地狱的魔鬼，害人至极，怎么是个小姑娘？这一拳下去，估计要哭好久吧。虽然这么想，但是他们丝毫不敢放松。人的名数的瘾，满城的豪强都快被这梦魇给杀光，他们怎么能不畏惧？我侧靠在马车上，淡淡的说：“你们确定要拦我？拦得住我？我出手向来没有活口。你们要是死了，你们妻女怎么办？谁也不想自己的妻女沦为别人的玩物。”听到沈静的话，那些士兵立马面面相觑，眼中毫无战意。我见状，直接驱马前行。那些士兵纷纷让开一条道路，也有几名士兵飞快地朝孟府里面跑去。我毫不介意，下了马车，直接进入了孟府。孟府还是很爱干净的，之前那血流成河、残肢断臂的情况已经不见了，地面打扫得干干净净，一点血污都没有。沈公子，久仰大名啊！就在这个时候，孟怀瑾匆匆到来，脸上挤出笑容，不过对着一个少女喊公子，还喊得这么自然，也是难为孟怀瑾了。我这次并没有见面就杀，有些揶揄地看向孟怀瑾：“你敢就这样出现在我面前，不怕我杀了你吗？”孟怀瑾的脸上闪过一丝惊恐，但是随即就恢复了正常。沈公子说笑了，你有什么要求尽管提。那逆子爷已经被我抓起来了，要杀要剐，我孟家绝对没有二话。孟怀瑾其实是想过举家逃走的，但是孟家的根基在柳城，在柳城他们就是土皇帝，离开柳城去哪里？大燕王朝虽然大，但是没有一块土地是无主，都被豪强世家所占领。离开柳城，那就是要去其他世家的地盘上抢食吃，就算能抢下一些，孟家也必然会没落。但是离开柳城，就能躲避沈静的追杀吗？只有千日做贼，哪有千日防贼的道理？更何况这沈静死了能夺舍，谁知道会夺舍到谁头上？要是成了自己枕边人，到时候死都不知道是怎么死了。所以最好的方法是能与沈静化干戈为玉帛，即使付出再大的代价都可以。若是能结个善缘，甚至让这沈静为自己效力，孟家必然一跃成为大燕王朝顶尖家族。就是有这些考虑，孟怀瑾才冒着风险亲自来迎接沈静。孟怀瑾一挥手，立马就有侍女抬着椅子，端着水果糕点过来。我也不怕下毒，直接坐在椅子上，拿起一个水果边吃边说：“那个孟丸呢？”我话音刚落，左右2名护卫押着五花大绑的孟丸走了过来。我看了一眼，确实是之前看到了的那个抢了宋老师妻子的青年。很好，我点了点头。孟家主很有诚意，只要你做一件事，我就放了你孟家，如何？孟怀瑾眼中闪过一抹喜色，看来自己赌对了。沈公子请吩咐，请孟家主在菜市口凌迟孟丸。呜！孟丸听到这话，立马开始剧烈挣扎起来，而孟怀瑾的瞳孔也是猛地一缩。虎毒尚且不食子，沈静竟然让他亲自凌迟了儿子。孟怀瑾的眼中有杀意稍纵即逝，为了自己，为了孟家，就只好委屈老三了。大不了事后找一堆人妻给老三陪葬。好，就听沈公子的。我诧异的看了孟怀瑾一眼，这绝对是个狠人。一个时辰之后，柳城菜市口围满了人，中间的行刑台上，我坐在一张椅子上，面前摆满了各种糕点，而孟丸跪在不远处，五花大绑，嘴巴还被堵着，发出呜呜的声音，听着好不凄惨。而孟家其他的家眷则跪倒在一旁，脸上都是恐惧的神色。孟怀瑾拿着一把小刀，低声对孟丸说：“老三，对不住了，要怪就怪你自己时运不济，得罪了不该得罪的人。”孟怀瑾说完，直接拿着刀从孟丸的左眼皮上划过，孟丸的左眼皮直接被割下。等一下，就在这个时候，我突然站起来，阻止了孟怀瑾。我来到2人面前，朝孟怀瑾伸出手。孟怀瑾一愣，他以为我是想要自己动
动手，连忙把小刀放在我手里。我围着孟丸转了2圈，低声问道：“孟丸，你是不是很不甘心？呜呜，你想不想活？呜呜，你不说话，那就是不想活了。呜呜。”孟丸立马开始剧烈的扭曲，就像是一个巨大的蛆一样。你是有意见啊？有意见你说啊，你不说我怎么知道？呜呜。孟丸额头上青筋暴露，左眼的鲜血流淌，看上去十分恐怖。片刻之后，我似乎才反应过来，孟丸的嘴巴还堵着，原来你是说不了话。我取下孟丸嘴里的布团，我最后问你一遍，你是想死想活？活，我想活。孟丸嘶吼道：“只要能活着，你让你干什么都行，干什么都行。”我轻笑问道：“干啥都行？好。”我拿刀挑断孟丸身上的绳子，一指孟怀瑾：“干他！”怎么所有听到沈静话的人都愣住？这个世界也讲究天地君亲师，让儿子去干父亲，这岂不是大逆不道，倒反天罡？孟怀瑾脸上铁青，他想要说话，但是我一个眼神扫过去，孟怀瑾立马闭上了嘴巴。这沈静可是一个疯子，惹不起，完城都杀空了，他孟家可不想灭族。孟丸扭头看向孟怀瑾，嗜血的眼睛让他看什么都是血红色。孟怀瑾在家里威严很重，家里没有人不怕他，就是孟丸也不例外。要是以前，孟丸根本就不敢和孟怀瑾对视，但是他现在只想活。孟怀瑾能为了孟家牺牲他孟丸，那孟丸为何不能为了活着牺牲孟怀瑾？深吸一口气，孟丸一字一顿地说道：“为了孟家请父亲赴死，从沈静手里夺过刀，宛如一只受伤的猛虎一样直扑孟怀瑾。等等！”我身上血雾升腾，直接拉住了孟丸，一双玉手宛如铁箍。孟丸奋力挣扎，却丝毫挣脱不开。围观的很多人其实一开始并不知道我的身份，但是这血雾一出，所有人都下意识地后退几步。他是沈静孟衍，人群顿时一阵骚乱。但当他们注意到我看向他们时，一个个的立马把嘴巴捂上，生怕孟衍注意到。我回头看向孟丸，声音冰冷：“你是想死吗？”孟丸浑身一个哆嗦，立马停下，乖乖站好。我停下燃血功，眼前顿时一黑，勉强维持住身形。虽然吃了不少糕点，但是身体造血还没有那么快。这是我这次燃血功维持的时间不长，不然当场昏迷都有可能。我突然想起一件事，就是这燃血功可不可以卡棒？这燃血功燃烧的是自己的血，而自己血的定义就是在自己血管里面流淌的血。既然是这样，那能不能一边输血一边燃烧？别人打架都是带武器，我打架带队友，不是说队友祭天，法力无边吗？以后有时间可以试试，要是真的能成，那就不用一直换身体了。不过这是不急，目前最重要的还是解决眼前的事情。孟丸，我说的是你干他，不是让你打他。孟丸有些不可置信地看向我，沈公子，你说的干是指？呵呵，我负手而立，声音传向四周，听闻李公子喜人妻。孟丸眼中闪过一道金光，你要是说这个，我可就不困了。这一刻，他甚至完全忘记了眼皮的疼痛，好让沈公子知道那滋味不足为外人道也。我直接打断孟丸的话，我要你捅他汗路。孟丸目瞪口呆，他扭头看了看孟怀瑾，然后又看了看我，一时间不知道要说什么。走汉道他喜欢，但是喜欢的是那些小娘子的，更何况这个人还是他父亲。听沈静的意思，还要他现场表演，这还不如死了算了。你要是不做，那就只有死。孟丸看向孟怀瑾，面目狰狞，你是自己脱还是我帮你？畜生！孟怀瑾终于忍不住了，他指着孟丸骂道：“我可是你爹。”孟丸阴阴的笑道：“那可不一定，我也可能是你同父异母的兄弟。”孟怀瑾一愣，随即就想到了什么，脸色难看。不过现在不是想这些的时候。孟怀瑾声音温和了几分：“你要是真的这样做了，你孟丸，甚至整个孟家都会成为笑柄，永无翻身之日。”孟丸不屑地说道：“那又如何？我只想活下去。既然你不脱，那小爷我来帮你。”孟丸说完，直接朝孟怀瑾扑去，开始奋力地撕扯他的衣服。孟怀瑾自然是誓死守住自己的裤子，不给敌人得逞的机会。要是真在大庭广众之下发生，他还有何面目活在这个世界上？老百姓们什么时候见过这种场面？一个个顿时瞪大了眼睛，生怕错过什么精彩片段。可以想象，用不了多久，孟家父子相爱相杀的话题就会传遍整个大燕王朝。这一刻，熊熊燃烧的八卦之火，甚至让他们忘记了沈静这个梦魇。我回到自己的位子上，也是饶有兴趣地看着这一幕。片刻之后，我感觉这样一个攻一个守差了点意思，于是便大声喊道：“孟怀瑾，你也可以进攻。”孟怀瑾眼睛猛地一亮，至于日后怎么解决，大不了屠城。孟怀瑾也是果决，不再一味的防守，两人移形换位，都想占据有利地形。如果有人问什么样的地形比较有利，那说明他还是孩子，单纯的很。围观的人眼睛瞪得一个比一个大，就是里面一些大姑娘小媳妇，虽然有些不好意思的用手捂住了眼睛，但是指缝比他们的眼睛更大。决力总有决出胜负的时候，孟丸毕竟眼睛受了伤，所以最终失败啊！老东西，我要你死！我看着哀嚎的孟丸，心中一点同情都没有。想必有不少良家妇人曾经就这样被孟丸强迫过，今天也让他尝尝被强迫的滋味。正义也许会迟到，但是永远不会缺席。今天就让我来当这个正义吧！看到台上那辣眼睛的表演，众人一边看得津津有味，一边低声骂道：“父子相残，天理不容啊！这县尉大人面对自己儿子也能提枪而战，厉害啊！这说明人家会玩，说不定平时在家里你懂的，我不懂，你详细说说。我可不敢说，会被禁的。”台下的议论声不小，我也能听到一二。自今日起，纵然我不对孟家出手，那孟家也完了，除非孟家去其他地方改头换面，或者把柳城之人全部屠杀掉。当然，面对孟家这样的恶人，我怎么可能会放过？我提着一把剑，缓步来到孟怀瑾背后。此时的孟怀瑾正一脸狰狞的战斗，丝毫没有注意到背后有人的靠近。扑哧，我手中长剑对准孟怀瑾的后心，猛然插入。孟怀瑾低头就看到了滴血的剑尖，一脸的不敢相信。你不是说放过我孟家？我低头凑到孟怀瑾耳边，我同意放过孟家，但是死在你孟家的那些无辜的人，他们不同意。我直接把剑抽了出来，也带走了孟怀瑾的最后一线生机。孟怀瑾眼中闪过一丝后悔，后悔没有第一时间逃离柳城，但是后悔已经晚了。他带着浓浓的不甘倒下了。跪在地上的孟丸察觉到了后面的异动，回头看了
了一眼，孟完顿时大喜，他从地上跳起来，赤裸着身体，一脚狠狠地踢在孟怀瑾的身上。老东西，死得好！叮当，我把剑丢在孟完面前，一指旁边的孟家族人说道：“去把孟家人全部杀了。”孟完瞳孔一缩，他直接拿着剑指着我：“你刚才不是说放过我，放过孟家的吗？你不讲信用，信用！”我咧嘴一笑，身上顿时有血雾升腾，下一刻我的手就掐住了孟完的脖子。你当我在和你商量吗？你现在只有2条路，一个是我现在就杀了你，一个就是杀了孟家其他人。我把孟完扔在地上，冷声道：“选择吧，3息之内做不出选择，我就送你去地狱。”孟完深吸2口气，现在的他根本就不是沈静的对手，不按沈静的去做，就只有死路一条，而他不想死，只有活着才有希望。死道友不死贫道，只要自己能活着，谁都可以死。他父亲可以死，孟家的其他人自然是可以死。想通了这一点，孟完立马拿着剑奔向孟家人的方向。孟家人看到孟完朝他们冲来，顿时一阵惊慌。且慢，孟家的护卫统领孟忠这个时候站了出来：“宋老师父女在我们手里，放过我们，不然我不能保证宋老师父女的安全。”我眼中闪过一道寒光：“你在威胁我？”孟忠脸上闪过惊惧：“不敢，我只是想要为孟家求一条生路。”一道红光闪过，我已经出现在了孟忠面前。我最不喜欢的就是威胁，你可以去死了。我话音未落，手已经穿透了孟忠的胸口，随后转头看向孟家其他人：“宋老师父女在哪？”没有人回答，不是他们不想说，是真的不知道。宋老师父女被抓住之后，是孟忠亲自关押的，他们都没有参与。很好，既然你们都不知道，你们便没有活着的必要。随即，沈静化作一道血光，在人群中开始杀戮起来。周围的人群和防守的士兵都被吓坏，孟家人也想逃，但是却没有一个人逃走。沈静绝对不允许自己留下弱点，谁也不能成为他的弱点。一旦有了弱点，就容易被他人算计，或权势，或美色，或道德，或大义。但凡是想要威胁我的，那就只有死路一条。片刻之后，我停了下来，此时身上已经被鲜血浸透，身体里面的血液也已经快燃尽。即使现在停止燃血功，这个身体也废了。停止就是直接昏迷，几天后死亡；不停止就是再活1-2分钟，然后重现夺舍重生。换你怎么选？我身上红雾升腾，眼睛因为杀戮变得血红，活脱脱的一个梦魇。孟完已经被沈静的杀戮给吓懵了，赤裸的身体不断的颤抖，地上还有一滩淡黄色的液体，散发着骚味。你不要过来啊！我缓缓来到孟完面前蹲下，用手挑起他的下巴。我相信你可以找到宋老师父女，他们要是出了事，你绝对活不了。你说呢？孟完连忙说道：“我一定找到宋老师父女，把他们当祖宗一样供奉，千万不要杀我。给你1天的时间，我明天会来找你的。”我身上的血雾缓缓消散，然后化作干尸，摔倒在地。孟完一声惊呼，连滚带爬的远离沈静。当他发现沈静已经死了之后，这才从地上的死尸身上扒下几件衣服胡乱的穿上，然后朝孟家的方向跑去。他虽然不知道找到宋家妇女后，这沈静是否会放过他，这却是他唯一活下去的希望。孟魇出现在柳城的消息，瞬间以菜市场为中心传遍整个柳城，引起了巨大的轰动。普通老百姓虽然害怕，但是心里却隐隐有些期待。孟魇在蛮城的所作所为已经不是秘密了。孟魇虽然恐怖，但却从未对普通百姓出手，那些百姓反而因为豪强被灭，得到了不少的钱粮。孟魇固然可怕，但是没钱没粮更可怕，所以柳城的百姓心中期待孟魇也能把柳城的那些豪强也杀了，然后把钱粮丢在外面，这样的话他们也能得到一些好处。老百姓这样想，但是那些豪强却不这么想，他们担心自己会成为孟魇猎杀的对象，所以得到消息后立马拖家带口的朝柳城外赶去。去哪里不知道，重要的是先离开柳城。就在这个时候，一道剑光从柳城上方掠过，直奔蛮城。玄机真人俗名后壁谷，是烈火宗的一名巡查使，职责就是巡查烈火宗掌控的区域。修仙界有律令，不得随意干涉凡间之事，但是他们也没有干涉，他们只是巡查而已。这大炎王朝作为烈火宗掌控的地盘，他们巡查自己的地盘没有问题吧？就是因为有了这巡查使，其他门派才不敢进入大炎王朝收集资源，大炎王朝也不敢有二心。当然巡查使也是一个肥差，先不说资源，这美酒佳人那是要多少有多少。所以玄机真人的日子过得可是很滋润，只有他看上的女人就是皇宫里面的，当天晚上也会送到他的床上。本来以为这种枯燥无聊的生活会一直延续下去，但是前几天二皇子萧衍利用昂贵传音玉符传回去的消息让他坐不住了。萧衍说蛮城沈静背后有仙人，沈静死后能夺舍重生。消息传回去之前，沈静已经重生了3次，这个消息玄机真人并不是很在意。修仙界也不是你好我好大家好，而是尔虞我诈，毕竟资源就那么多，你想要我也想要怎么办？最后就是谁的拳头大谁说了算。世俗王朝占领的地方资源不多，也都是低级资源，不然就算有修仙界律令在，各派也会大打出手，但是暗中的小动作从来没有停息过。其他的门派来大炎王朝搞事情，烈火宗也派人去其他王朝搞过，这种事情玄机真人见多了。真正让玄机真人坐不住的是第2个消息，夺舍重生，还已经夺舍了3次。作为金丹大能，玄机真人知道的可比萧衍多了。修仙界是有夺舍的秘法，但是那秘法限制重重，并没有想象的那么神秘。首先要有强大的精神力，一般只有元婴大佬在遇到绝世天才或者是寿命将近才会选择夺舍。夺舍的对象也有限制，要么双方有血缘关系，要么修行同样的功法。即使是这样，夺舍之后实力也是大损。最重要的是，如果没有特殊机缘，人只有1次夺舍的机会，2次夺舍失败的概率是9成9。但是萧衍
眼传来的消息是什么？沈静并非元婴大佬，而是没有修行的普通人。沈静夺舍的3人没有任何血缘关系，甚至性别都不一样。沈静并非夺舍一次，而是知道的就夺舍了3次。这要是真的，说明什么？说明沈静身上一定有大秘密。玄机真人为何不在烈火宗安心修炼，而是做巡查使？不是他心系烈火宗的发展，而是以他的天资，这辈子都不可能突破到元婴。可是现在玄机真人看到了希望，看到了突破的希望，所以得到消息的玄机真人昼夜不停御剑而来。本来已经从柳城上空掠过，玄机真人突然又返回了，凭空而立。柳城城门口，那些匆忙想要离开的人看到半空中站着一个人，顿时惊呼：是仙人！仙人一定是来杀梦魇的，仙人救救我们！玄机真人眉头一皱，庞大的威压直接压向众人，城门口顿时跪倒一片。玄机真人伸出一只手，人群中顿时有一个30多岁的警服男子飞到玄机真人面前。男子看着自己竟然飞起来，顿时高兴地大喊道：我会飞了，我会飞了！小人侯文远，多谢仙人！玄机真人眼中闪过一丝不悦，你是什么档次，也配姓侯？侯文远脸上闪过一丝尴尬，我父亲姓侯，难道我不可以姓侯吗？还没有等他想到如何回答，又听到了玄机真人的问话，那梦魇来柳城了？侯文远立马回答道：是的，那梦魇确实来了，在哪儿？不知道啊，真是个废物！玄机真人直接把手放在侯文远的头上，搜魂。时间紧迫，这梦魇可是关系到玄机真人的未来，自己能得到消息，其他人也能得到。一旦宗门高层或者修为超过自己的人来了，那机缘可就不是自己的了。宝物有德者居之，这个德可是武德，所以玄机真人必须用最快的速度找到沈静，找到梦魇，得到机缘。搜魂可是魔道功法，不过修仙之人一般都会偷偷学，以备不时之需。修仙界有位大佬说过，功法不分正邪，关键在人，人正则正，人邪则邪。搜魂这就如同把人的脑袋强行扒开，然后读取里面的记忆一样。侯文远如何能承受这种痛苦？他浑身剧烈颤抖，七窍之中都有鲜血渗出。跪倒在城门口的众人此时连头都不敢抬，这个仙人看上去不是什么好人啊。片刻之后，玄机真人直接把侯文远丢在地上，随后化作一道闪电直奔孟府而去。侯文远的家人在玄机真人走后，连忙来到侯文远面前。此时的侯文远显然已经是静气少出气多。人群中，一名14、15岁的少年眼中闪过莫名的神色，这就是仙人吗？我呸！玄机真人凭空而立，神识直接笼罩整个孟府。瞬息之间，一道剑光直接劈向一座假山，轰隆隆，假山粉碎，露出一个黑黝黝的洞口。下一刻，昏迷的宋老氏妇女就从洞口里面飘了出来。孟完听到动静跑了过来，看到宋老氏妇女，立马喊道：我的那是我的！孟完着实被沈静给吓怕了，所以回来就到处找宋老氏妇女，但是都没有找到，这让孟完怕极了。要是找不到宋老氏妇女，他也活不了啊！所以当他看到宋老氏妇女从假山下面飘出来的时候，顿时急了。此时他的眼睛里只有宋老氏妇女，直接忽略了天上的玄机真人。蝼蚁怎敢？这可是玄机真人调出沈静的关键，任何敢阻拦他的人，只有一个下场。一道玄光从玄机真人的指尖飞出，下一瞬，孟完的眉心处就多了一个血洞。玄机真人直接带着宋老氏妇女腾空而起，同时他的声音传遍整个柳城。这柳城由本仙玄机真人接管，没有我的命令，不许任何人外出，否则就是死。柳城的4个城门处顿时多了一把悬空的利剑，剑尖对着城门。有几个人不知道是没有听到玄机真人的话，还是慌不择路，直接往外冲。那利剑丝毫没有犹豫，直接把他们分尸了。散落的碎肉如同血雨一样落下，直接把其他人给吓懵了，连忙远离了城门。玄机真人的神识笼罩整个柳城，没有任何人可以逃走。沈静，宋家妇女在我手里，1个时辰内到南城门找我，否则我不敢保证会发生什么。显然玄机真人不知道此时沈静夺舍了谁，但是他敢肯定沈静一定在这柳城内。之前搜侯文远的魂的时候，玄机真人发现沈静夺舍的秘密比自己猜测的还要不可思议。就侯文远知道的，沈静在蛮城前后夺舍了数十次，在柳城也夺舍了多次，其中还有一点，那就是蛮城每次夺舍都在蛮城，而柳城的夺舍都在柳城。这说明什么？这说明沈静夺舍是有距离限制的，就像自己的神识一样，笼罩的范围也是有限的。有了这个认知，玄机真人对于能捉住沈静就更有信心了。这宋家妇女就是第一个方法。沈静与孟家本来就无冤无仇，竟然为了宋家去孟家杀人，只有2种可能：第一种就是沈静与宋家本来就相熟；第二种就是沈静内心还有正义感，为宋家的遭遇打抱不平。无论是上面哪一种可能，沈静都不会对宋老氏妇女置之不理。从沈静之前威胁孟完的话，就能证明这个猜想。就算沈静真的铁石心肠，他玄机真人也有后手。沈静在柳城夺舍范围也只能在柳城，只要全部杀了，那么最后剩下的人一定是沈静。至于这样会不会伤天河，那不是玄机真人要考虑的。要怪就怪这些贱民太过弱小，无法掌控自己的命运。而且就算沈静现在直接出来，被玄机真人拿下后，他还是要屠城，城门口搜魂杀人，用人质逼迫沈静现身，这都不是什么光彩的事情。只要知道这件事的人都死光了，那这些事情就不会再有人知道。